成都鸟咖探店，今天我来到了鹦鹉益虫鸟咖。在这里，虎皮玄凤、牡丹，甚至是小太阳和西蜜都无人问津，因为大家的视线全部被门口的中大型鹦鹉牢牢抓住。这是头顶蒜苗的葵花鹦鹉，绝对是最佳员工，脾气超好，全身可撸，谁来摸都是一脸的享受。你的头有点秃呀。要是没人理它，它还会疯狂的嚎叫，引起你的注意，不愧是鸟中哈士奇。它真的就像一个小宝宝，需要高浓度的情感陪伴。听说女主人怀孕期间，因为无暇顾及它，她曾经患上了抑郁症，出来上班后反而开心多了。这只粉色巴丹鹦鹉是店里的颜值担当，粉灰配色像一颗夏天的水蜜桃，性格软萌，不吵不闹，连咬人都是轻轻的。你的爆裂太温柔。你好漂亮哦，你长得。我正沉迷于它的美貌时，突然感觉到裤子在被什么东西往下拽，低头一看，原来是你，亚马逊鹦鹉。这是智力最高的鹦鹉品种之一，活泼好动，能模仿人类说话。你好，你在干什么？哇，看，刚才被他抓过的手。他在不接客的时候喜欢跳钢管舞，可以上手玩，但是不喜欢被摸。门口树枝上还挂着吉祥四宝金凯克鹦鹉，它们是店内的氛围组担当，叽叽喳喳个不停。日常活动呢，就是排排坐吃果果，其中还有一只会时不时的下地溜达。凯克鹦鹉出库机。店里还有一只刚来的灰鹦鹉，因为有点应激，出来亮个相就回去了。不过我运气不错，刚好碰到了一位鸟友带着自家的灰鹦鹉来 social。虽然灰鹦鹉眼神比较呆萌，但它的智商可是相当于5岁小孩的水平。除了这些自由活动的大型鹦鹉外，店里还有一些小型鹦鹉在笼子里等待你翻牌子。虽然西蜜鹦鹉被很多人封为鸟界颜值天花板，就连科普大佬无穷小亮都说这是他的最爱。但说实话，我一直都 get 不到它的颜值。它的配色也过于花哨了吧，很像云南的毒蘑菇，加上店里这只特别亢奋，走路都是连蹦带跳的，更像是君子中毒了。太想跳到杯子里洗澡。要说羽毛艳丽，我觉得还是金刚鹦鹉更加威武霸气一些。可以摸一下你吗？这个要买多少钱呢？这个1万多，好像1.2，这个要合法吗？现在上述这些鸟都是店里的明星。热闹过后，我把目光转向了御三家虎皮、玄凤、牡丹，它们大多都是鸟会还没有褪黑的宝宝鸡，所以看到有些小朋友粗暴抓鸟，我真的很心疼。你和我的服装很搭耶。最后总结，这家店整体感觉不错，交通便利，地铁可达，店内的采光也很好。除了鹦鹉外，还有手工蜥蜴、仓鼠、青蛙等其他的益虫，还有庭院，可以把鸟带到庭院里来玩。不过店内养了一只猫，我对猫鸟混养持保留意见。